好，那欢迎来到咱频道啊！印度现在这个大消息不断啊，据说印度疏散了1.1万民众周边的民众牛羊也疏散了，说试射烈火6。这个烈火6呢，它是在东部奥里萨邦昌迪普尔综合实验场它把附近的这个就是高度戒备附近的1.1万居民全部这个疏散。要试射，说射程1.2万公里的烈火6，1.2万公里其实就是这海空的警戒范围已经到了试射点周围500公里了。这个试射的1.2万公里直接打华盛顿了也就是说从北极穿过俄罗斯打北极，然后呢去华盛顿按印媒说法是他们要试射射程1.2万公里的覆盖华盛顿的烈火6洲际弹道弹。大家知道印度的弹道弹覆盖北京的已经是试射完成了。那现在再试射这个东西，目标它就是欧洲、俄罗斯和这个美国呀，它肯定不是对着中国来的这很显然是要对着美国去的要跟美国干。它要跻身全球核大国核心地位，就实现这个战略目标，这是标志性装备烈火6此前朱列装的都是5000公里的他把5000公里就定为洲际导弹了5000公里中国是其实核大国都是8000公里作为这个洲际导弹标准，但是印度是5000公里算但是国际上不认可国际上认为是8000公里洲际弹道导弹的门槛中国是8000公里呢，就是如果是按照这个英国、法国他们也就是5500但是门槛低5500欧洲本身就近。但你要说按照中国这8000公里的话，它就完全不算印度说烈火5已能满足跨洲际打击需求，但是从没有这个据说没有超过5000公里那现在看这12000直接奔着12000去现在据说它这个导弹有问题在哪儿呢？这个导弹有时候怀疑它这个射程，就是这个射程可能就是理论射程，它不是实际射程就是计算机模拟出来的理论射程其中呢纸面参数纸面参数和这个物理规律矛盾，就是它现在告诉大家的一些参数有问题。比如基本起飞重量都在100到200吨的这个警射的洲际弹道弹都是100到200吨，对吧？才能比如俄罗斯和中国都是美国也是萨尔马特呀，起飞重量208吨就按照正常来说都得100吨200吨烈火6是固体燃料导弹它是起飞重量只有55到70吨，看了吧？差多少？那边200，这边是55到70。然后你说你能达到一样的射程，那你比俄罗斯还牛逼是吧？你觉得可能吗？你比俄罗斯还牛逼，对吧？那就是说他要把4吨载荷要送到1.2万公里以外，显然超出了这刚才讲这个固体火箭发动机的技术上限了，这显然就矛盾了嘛所以这1.2万公里可能是吹牛逼的那这个他就还从来没有进行98年以后就没有进行过核试验核试爆它是都在模拟库里边模拟库里边它严重缺乏相关的参数对吧？那就是说无法充分验证核弹头的这个结构可靠性。中美俄现在这些核大国能将几十万吨当量的核弹头控制在150到200公斤。现在印度单个分导弹头重量是400公斤左右，看到了那就是烈火6搭载10枚分导弹头那么仅弹头就重达4吨再加上制导末段推助推这些重量结构，那么整个载荷就严重超标。你怎么把这个10个弹头送到1.2万公里以外呢你射程肯定是压缩的，对吧技术参数争议也很多，比如从战略层面看，烈火6的这个意义本身已经超出了武器使用范围了。你打1.2万公里打谁呢？印度发展洲际弹道的核心诉求，实际按照这个印度讲法是获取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这个战略地位。那你打就是国际话语权1万公里其实普遍一个分水岭这个射程低于这个数字只能形成区域威慑了。那突破1万公里意味着全球射程，对吧有参与全球博弈的这能力。但对中国而言呢，烈火6的射程已经是这个打中国而言，它已经不需要打1.2了，对吧？5000、8000就够了。
那你这个射程明显是奔着这华盛顿去的嘛？它烈火5的时候就已经覆盖中国全境了，烈火6目标就是美国和俄罗斯很显然就是奔着美国俄罗斯去的那就是打华盛顿最短距离也就是 1.2 就是说从印度洲际导弹研发潜力看，它的整个积累弹道导弹的发展确实是有这个能力的但是这个可能不是现在可能不是现在按照它已经实施月球探测、火星探测任务等等它的包括这个卫星发射，它是有这个投送能力的它的大直径固体火箭发射技术呢，应该是这个正在推进的，但是你说能推就是超过俄罗斯这个萨尔马特吗？我觉得不可能它采用了更高比冲推进剂，减少部分的弹头数量，当然可以完成，对吧？就是它有可能研发射程突破1万公里的洲际导弹但是你要说奔着 1.2 万公里，这个难度大所以说这疑似烈火6现在只能是疑似也就是说印度核力量正在进步，咱只能这么说但是能不能达到它现在是纸面数据它能不能达到自己理想状态，谁也不知道它除非是真正来一发，是吧？他现在还不敢还不敢来一发。另外呢，印度这个在拉达克据说打通了一个隧道13公里。现在下级他就是在疯狂的建基础设施。印军在拉达克后勤短板上现在看呢，已经打通了穿喜马拉雅山的叫佐吉拉隧道，这个咱们专门介绍过，最后的一道这个挡板给打掉了。印度快报说全长是 13.15 公里位于海拔3528米佐吉拉山口下方连接克什米尔古蒂和拉达克，耗资680亿卢比 7.12 亿美元，耗资7.12亿美元那这个计划是2028年2月正式通车印度认为呢，这个是它通往拉达克的生命线，强调实现全年后通车，把原本3小时的这个行程缩短到15到20分钟。工程角度看呢，这个值得肯定就是这个冬季它经常有积雪，所以雪很高，所以车辆很少能通过这个陆路直接运到，只能通过飞机。那现在看这条隧道就直接让它这个全年不用这个中断，冬季不用中断补给了。零下4摄氏度高寒环境，零下40度高寒环境也完成挖掘了，这个工程项目值得肯定关键是什么？关键是这个东西改变不了局势别忘了刚才讲了，它是从这个克什米尔到拉达克，克什米尔到拉达克中间还有什么？还有中国和巴基斯坦夹击对于这条隧道咱们讲过怎么打，是吧？一头一尾一炸两个头一堵你就完了，这个隧道就完了另外，印度现在51摄氏度，他居然搞出了一个空手套中国技术这么一个计划他是这个取消了压缩机的这个配额豁免就说想从中国手里把这个技术套出中国千万不能上当印度人你看这小花招就说印度是真的是现在像火炉51摄氏度那这个时候呢，本身应该是什么？本身应该是大量的这个大量的从外国进口这个压缩机，对吧？空调嘛，结果他取消了这个配额。苦苦挣扎的印度民众现在看这个盼望着空调，但是印度现在利用这个所谓炎热的气候再准备拿刀宰中国一刀他收紧了空调压缩机的进口配额。这个本财年空调压缩机的进口数量应该是砍到上一年度的 30%。你想想剩下的就是什么？就得需要你在本国造就得需要什么？你交技术来这无异于火上浇油它不是单纯的贸易和产业保护了，它是精心策划的一个钓鱼行动就是希望你中国把技术拿到印度去，我直接就没收了。中国的企业千万不能上印度当我再提中国在印度生产空调的企业千万不能，压缩机企业更是千万不能上这个当印度这个买卖连马斯克都跑了千万不要去轻易上这个当印度人很显然要卸磨杀驴